太恐怖了！南昌的狂风暴雨竟然已经造成4人死亡，而其中竟有3个人是被大风从高层吹落坠楼身亡的。据报道，31号的凌晨，南昌出现了大风降雨，在半夜2、3点住在20层的一名男子听到室内一声巨响，赶紧跑到老人的卧室，发现整个窗户都没了，而母亲和11岁的儿子也消失了，双人床都只剩了一个床架子。后来呢，他们在楼下找到2位亲人的遗体，而同楼11层的一家也出现同样的悲剧，一位60多岁的老人被狂风卷下楼。此外，还有很多户人家的窗户都遭到严重的破坏。有人告诉记者，当时呢就觉得整个房子都在晃，而窗户被破坏之后，客厅都站不住人。看到这个消息我是专门查询了一下资料，让我很吃惊的是，在狂风暴雨到来的时候，窗户整面被刮掉的案例并不罕见。来看这一段，监控显示的时间呢，就是在前几天3月29号的晚上9点多。当时能看到小孩呢正在沙发前面的地面上玩，而窗子毫无征兆的瞬间被刮掉，家里狂风大作。这个妈妈非常的敏捷第一时间就抱走了孩子，真的希望大人和小孩都没事儿。而这一段呢，是在去年7月份的广东，也是惊心动魄，危险至极。所以在大风雷雨天，大家一定要注意远离门窗，切记切记。好，我是为您解读热点的王洋，欢迎点赞关注。